300天了。我们看了所有的 polyclinic， 还有中药从马来西亚找到新加坡来，300天了。但是真的很奇妙，我们是5月1号不会忘记，半夜收到产品的，所以用到现在，今天26号，哇，完全被。大概几天看到很明显的效果？其实他在喷第3天的时候呢，他整个眼球啊，这个我有照片，等下可以发给公司。就是他喷3天之后，他的眼睛变红了，一边变红，有血丝啊，在里面啊，完全的很多血丝。然后我就跟他讲，我上个星期好像是听到就报告新闻说，现在变种的病毒其中一个你可以看到的那个 side effect 就是它会造成你的眼睛里面有血丝。我说如果是这样的话，意思说那个病毒还在你的身体里面，因为它换上2次嘛，所以我说你继续喷，然后也喷在这个范围里面。大概第7天它就慢慢退，然后咳嗽也慢慢减少，所以这真的很奇妙。到前2天其实他还在 MC 的，忽然间咳了很多。我说你需要继续，因为这些东西 stay 在里面，你是没有办法怎么去做任何的验血或者是什么报告出来的。所以很奇迹的就是昨天晚上他真大量的喷，今天他站在后面好像到现在没有咳到。好，所以我要感谢再一次的感谢。